大家好，我是赵璐，欢迎收看本时段新闻快讯。财长耶伦今天抵达广州，这是他时隔9个月之后再度访华，将同总理李强、副总理何立峰等中方官员、经济学家和美国商界代表会晤。耶伦今天抵达广州，6日耶伦将离开广州前往北京，并在9日返美。耶伦在广州将与经济专家举行圆桌会议，讨论中国经济面临的挑战和机遇，并与广东省省长王伟忠、副总理何立峰会面。在北京期间，耶伦将和总理李强、北京市长应勇等官员会面，并将分别与财政部部长蓝福安、中国人民银行行长潘功胜举行双边会谈，并会见国务院前副总理刘鹤。美国财政部说，访华期间，耶伦将为美国工人和企业争取权益，确保他们受到公平对待，包括敦促中方对口官员消除不公平贸易做法，并强调中国工业产能过剩对全球经济造成的后果。据称，耶伦还将扩大双边合作，打击非法金融活动，以推动在共同打击贩毒和欺诈等犯罪活动方面取得重要进展。此外，他将与中国对口官员就加强金融稳定、应对气候变化、解决发展中国家债务困境等问题进行沟通。除了耶伦，美国国务卿布林肯预计也将在接下来几周之内访华。台湾花莲地区昨天发生强烈地震，多条道路受损，导致交通中断。台铁经过抢修之后，已经全线恢复通车，并加开班次，疏导清明节返乡祭祖的人潮。重灾区花莲县多处交通中断，蔡英文周四早上前往台北车站联合防灾中心视察台铁高铁的抢修情况。台铁经过了16个小时的抢修，于周四早上恢复全线通车，并加开往返花莲的班次，疏导在清明节这天返乡祭祖的人潮。蔡英文表示，为协助民众返乡，海空交通都启动了疏运措施。新北市也受到了强震的影响，环状线高架路段出现了轨道错位，当局派人连夜抢修，以钢梁紧急支撑。新北市长侯友宜周四早上再次到场视察，称目标在下周一恢复部分路段的通行，但是严重受损的路段要经检查确认之后才会恢复通车。另有数十名矿工被困矿场超过一天之后也陆续获救。至于在太鲁阁，有约600人仍然在一间酒店等待救援。山岳村有8位外国游客，连同要撤走的村民，共16人相继获救。他们被困山区一晚，庆幸遇到下山的车辆，乘顺风车脱困。纽约州一名法官昨天驳回了川普律师团队所提出的推迟封口费案审理日期的要求。该诉讼定于4月15号开庭审理。川普的律师上个月向主审法官胡安·梅尔尚提出，待联邦最高法院对川普豁免权官司作出裁决之后，再开庭审理封口费一案。理由是总统豁免权案的裁决关系到封口案案件的审理。总统豁免权案定于4月25号开庭。梅尔尚3日在一份6页的裁决书中写道，川普的律师有无数机会提出因关联总统豁免权事宜推迟审理的诉求，但直到3月7日才提出，而当时审前动议的截止日期早已过去。梅尔尚说，被告提出该主张的时机引发对其诚意和真实目的的怀疑。本案主检控官阿尔文·布拉格去年3月底以34项重罪指控起诉了川普，指认他曾委托私人律师迈克尔·科亨向燕星·丹尼尔斯支付13万元的封口费，以免其桃色丑闻影响其2016年总统竞选，并且随后伪造了商业记录，以律师费名义分期返还了科亨的垫付款项，以掩盖其违反纽约州和联邦选举法规的行为。川普因此成为美国史上首名受到刑事指控的前总统，也不承认与涉案的女子有关。被告方还说，给科亨的是合法的律师费，与封口费无关。在以色列空袭了伊朗驻叙利亚大使馆之后，以色列担心遭到报复，所以停止了所有战斗部队的休假。
以色列军方星期四在一份声明中说，根据形势评估，当局决定暂停以色列国防军所有作战部队的休假。以色列国防军正处于战争状态，部队的部署将依据要求进行持续评估。军方星期三表示，已征召预备役人员加强空中防御。路透社的目击者和特拉维夫的居民星期四也表示，当地的全球定位系统 GPS 服务已经中断，显然是为了抵御制导导弹的袭击。伊朗驻叙利亚大使馆的领事建筑星期一遭到了以色列的空袭，造成两名伊朗将领和五名军事顾问遇难。伊朗之后誓言报复，外界普遍相信这起袭击案的主谋是以色列，但是以色列没有证实也没有否认。另外，慈善组织世界中央厨房七名援助人员在加沙地带遭到以色列的军队空袭身亡，以军方承认空袭是犯下了错误。以总理内塔尼亚胡说，以军杀害七名援助人员并非故意，以色列对此将进行调查。美方则表示，没有证据表明以军这次空袭是故意的。感谢收看本时段新闻快讯，更多的新闻资讯请继续关注华语电视。